你要干什么？这一次是我抢先，林德要滴血结气，我和你是血亲，你能祭林德，自然我也能。川儿，雪珠。 你要干什么，子辰？我作为诸侯国的公主，他人眼中的金枝玉叶，在你面前却只有卑微。但就算是卑微，我也愿意。谁让我第一次看到你，就喜欢上你呢？离国被灭，我什么都失去。 我们被迫在香曲山上寄人篱下，但是能每日陪你在夕阳下的琼花海散步，每日为你做茶食点心，为你的双眼敷上膏药，便是我最快乐的时光。我只想让你知道，我是这个世界上最爱你的人。 能守在你身边，我就满足了，并无他求。反正我也卑微惯，可是他却一次又一次的出现，把你从我身边夺走。 你为了他，可以生死一致，可以忍辱负重。如今我们站在这个荒莽的绝境，你还是为了他，子辰，我终究是多余的。 子辰，你比我想象中的更加冷血。我要你看着我，我要你永远记住我，子辰。我荒唐了这么久，都快死了，还要你记住我做什么？ 子辰，雪珠，我爱你，雪珠，我爱你，雪珠。如果到现在你都不相信我的话，那我真的是把你伤害的太深了。怪我麻木忍受，辜负了你对我的感情。 我现在宁愿紫下双眼，也想换取你在香曲山上和我的日子。
其实我早就爱上你了，可是你为什么永远不知道我的心意？怪我，就是怪我太软弱，愚蠢到喜欢一个人，连让他知道的机会都没有。 玄珠，玄珠，子辰，不要，不要，子辰。我想说，不管这个世界以后怎么改变，我们都不要改变。我想说，我想和你在一起。 离开我。